一座精心设计的超级大墓，却有着严重的质量缺陷。是什么原因造成了这种遗憾？劫难的阴影笼罩着这座古墓，巨大的石头也没能挡住盗墓贼贪婪的搜寻。墓主人的尸体散落一地，大部分财富消失无踪。我们能否了解墓主人的人生？能否寻找出灾难的原因？1985年12月，在江苏徐州郊区一座叫狮子山的小山上，几个当地砖瓦厂的工人像往常一样到这里来取土。当一个工人从地里翻起铁锹后，发现这回取出的不是土，而是一个陶土制成的人头。这一消息立刻惊动了当地的文物局，考古队很快来到工地进行挖掘。2个多月后，数以千计的陶俑群从深埋的地下凸现出来，蔚为壮观地出现在人们的面前。他们由各种陶制的士兵和马群组成，叫兵马俑。在中国考古史上，最著名的兵马俑是陕西出土的秦始皇兵马俑，他们是秦始皇陵墓的陪葬品。不过，和秦始皇兵马俑相比，狮子山的兵马俑在个体和气势方面要差很多。和狮子山的兵马俑可以类比的是，出土在陕西咸阳附近的杨家湾兵马俑。无论是规模还是外形，两者都十分接近。据推测，杨家湾兵马俑的主人是公元前20世纪时的一位大臣。考古学家据此判断，狮子山兵马俑的时代大约也在公元前20世纪左右，距今已有2000多年的历史。公元前20世纪时，统治中国的是西汉王朝。这个时代实行厚葬的风俗，许多西汉古墓中都出土了大量的文物。不过，陪葬的兵马俑并不多见，因为没有皇帝的特许，连诸侯王都不能使用。所以，当年在狮子山发现了大规模的兵马俑群，多少让人们感到有些意外。通常我们知道，兵马俑一般都是皇帝使用，或者皇帝经过皇帝特批，给某一个贵族或者是元帅啊，或者是有特殊功臣的这样的人来使用。所以在徐州当时发现，确实感觉到意外。开始发现的时候也没感觉到它有那么大的规模。从狮子山兵马俑的规模看，他们的主人应该是地位很高的贵族或者大臣。
他会是谁呢？在西汉时期，徐州是一个叫楚国的大诸侯国的国都。楚国一共有12代楚王，历经190多年。狮子山兵马俑的主人会不会就是12位楚王中的一位呢？一般说来，兵马俑是大型古墓的陪葬品，所以在发现兵马俑的附近应该有一座大型的古墓。如果能找到这座大墓，我们也许就能找到答案。它会在哪里呢？有一个人比谁都更热切地渴望找到答案，他叫王凯。王凯曾经参加发掘狮子山兵马俑的考古工作，之后出任狮子山兵马俑博物馆馆长。寻找狮子山兵马俑主人的墓葬成了王凯的一个心结，他一有机会就在山间转，但是一天又一天，一年又一年，始终没有丝毫突破。没有什么事就上这山上跑来看来找，就把这个山上我基本上都跑遍了。我也用洛阳山转盘，它是石头山，转不下去。洛阳山一见石头那就没办法了，石头比较硬。整整6年过去了，王凯已经年过花甲，爬山的步伐渐渐蹒跚起来，但他仍旧没有放弃。一天，王凯无意间听说有人在山上挖过红薯窖。这个看似普通的消息，在王凯听来，却有着非同一般的意义。听到有谁说一说，有人在山上挖过红薯窖。山上挖过红薯窖，这个山上这个土层很薄。那个怎么能挖红薯窖呢？那挖红薯窖呢，说明它这个土层还比较厚。那我就考虑是不是挖到了墓道顶上，真挖到墓道顶上。王凯带人在红薯窖的位置进行了初步探掘。果然发现了墓葬的明显迹象。一支考古队很快建立，大规模的科学考古就此拉开序幕。苦苦探寻了6年的大墓终于显露出了身影，但是等待人们的会是什么样的结果呢？挖掘的时间不长，一个巨大的盗洞就出现在人们面前。里面还有遗落的铜钱和印章，很有可能是盗墓贼从墓中撤走时留下的。而这种状况是所有考古学家最害怕看到的。那是很沮丧的。那你能不沮丧吗？那是很难。任何一个人都得是这样。辛辛苦苦挖个墓，叫人叫倒过了，剩下破烂。在徐州附近，曾发现过几座汉墓，但都被盗墓贼光顾过，陪葬品几乎被盗掘一空。狮子山的这座墓葬会不会也是同样的命运呢？不管怎样，考古工作还要继续。经过近2年的挖掘，考古队员终于看到了主墓室的大门。
门口堆放着几块巨大的条形石块，每块石头的重量估计有5-6吨。这是下葬者为了防止盗墓贼而用来封堵墓门的塞石。但是其中的几块塞石已经被拉了出来，盗墓贼究竟用了什么巧妙的办法把这么重的石头挪开了呢？人们发现在每块塞石上都早有一个小眼，盗墓贼很有可能就是在这里拴上绳子把石头拉开的。他应该用两个落炉这样拉，在上面加一个落炉，先把这个横向的力转成竖向的力，然后在下面盗洞下面再装一个落炉，再把这个竖向的力转成横向的力，那么有人有牛在墓顶上在外边这样拉这个落炉，这样通过两个落炉的话，那边底下用绳索扣在这个牛鼻扣在这个塞石上面，顶上这样抓拽的话就可以把塞石移动出来。更让人感到奇怪的是，盗墓贼对墓门的位置了如指掌。盗洞从山上打入，直接伸向墓门的塞石边，不偏不倚，好像盗墓贼手里有一份示意图。如此准确的盗墓让考古队员都感到有些吃惊。不论怎样，盗墓贼多半闯进了主墓室，墓中的文物凶多吉少。果然在进一步清理塞石时，人们发现上面一片狼藉，看来盗墓贼当时的动作十分慌乱，匆忙间遗落了一些文物。在这些小物件中出现了很多玉片，个别玉片上还缠绕着金丝。这种玉片的外形马上让考古队员联想起多年前的一次重大考古发现。在河北满城的一座西汉古墓中，曾发现了一件完整的金缕玉衣。用1000多颗金丝连缀起2400多片大小不等的玉片，工艺精湛，堪称稀世珍宝。考古队员对狮子山发现的玉片进行了复原，果然是一件同样精美的金缕玉衣。这一发现证实了以前对狮子山墓主人的猜测，因为按西汉时的规定，金缕玉衣只有皇帝才能享用，经过皇帝特许，一些诸侯王也可以使用。看来狮子山的墓主人就是12位楚王中的一位，他会是谁呢？在神秘的墓室中还会残留关于他的故事吗？另一个让人生疑的问题是，贪婪的盗墓贼竟然没有拿走这些珍贵的玉片，而是把它们扔在墓室门口，这是为什么呢？答案可能也藏在尚未打开的古墓之中，在那里盗墓贼肯定还会遗落一些文物，同时也留下自己的蛛丝马迹。所有人都在期待着古墓完全打开的时刻。在当年的考古现场，起重机调走塞石后，主墓室的大门露了出来，当时盗墓贼就是从这里爬进去的。还有几块塞石没有被盗墓贼破坏，
但是他们的景象却也似曾遭受过劫难。当年人们为了方便施工，为每块塞石标上了位置的编号，但是塞石摆放的位置和编号的顺序对不上，似乎在大墓封闭时人们十分匆忙。究竟发生了什么意外呢？这个疑惑其实早在狮子山兵马俑发掘时就困扰着人们。和其他地方发现的兵马俑的严整不同，狮子山兵马俑却呈现出一种混乱的状态。有些兵马俑的排列方向不一致，世界上不可能有军队是这样站队的。在一群负责车站的兵俑中站着一个步兵俑，好像找错了队伍。还有不少马俑的配件堆在一起，似乎是没有来得及做完就匆忙地埋了起来。究竟发生过什么事情，让一座曾经精心设计的墓葬结束得如此草率？一座让人们充满期待的古代大墓，却出现了如此多的疑团。盗墓贼的骚扰，当年的变故，让今天的他显得支离破碎，充满遗憾。不过，意料之外的喜悦降临了。人们发现，在内墓道的两边，还有两个石封的门保存完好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让我们看一下狮子山汉墓的结构。墓葬由外墓道、内墓道、天井和主墓室四个部分组成。在内墓道旁修建有几间耳室。当年盗墓贼并不是从墓道进入墓葬的，而是直接从山上打出盗洞，到主墓室门前，然后直接进入主墓室的。所以他们没有发现身后的这几间耳室。那么，在幸存的耳室中，还留下了些什么呢？考古队员打开了其中的一间耳室。这间是一个包厨间，就是当时的一个厨房，里面放了很多的这种食品，包括这个鸡啊、鸡的骨头啊、鱼的骨头啊，另外放食品的一些容器啊，另外像一些锅灶啊、水井啊、勺子啊、铜盆啊等等啊，这是第一个房间。在墓道口还发现了一具尸体，他就是这个厨房的负责人。虽然埋葬时享受的规格很高，但是非常明显，他是被主人殉葬而死的。第二个房间也是一个库房，里面放着很多墓主人喜爱的东西。这些兵器虽然由于年代久远而蒙上了一层薄锈，但仍然锋利无比。有人做了一个试验，摆放了16层厚的牛皮纸，用割的刃部居然一划而透。除了兵器，还有各种铜制的器皿和玉器，这些都是祭祀用品。这一件玉耳杯堪称绝品，它椭圆的造型流畅圆润，薄薄的杯壁好像玻璃一样晶莹透亮。与玉耳杯的清新素雅相比，玉盖杯纹饰的繁密细致给人留下深刻的印象。在薄薄的杯壁上刻满了丝丝相连的乌纹，在环纹中
又出现了三多浪花柱，整体与细节达到了高度的和谐统一。两套精美的黄金带扣是墓主人在重大场合穿礼服时使用的。一副带扣有两块，用金针连合，可以把腰带系好，既是实用品，又是衣服的装饰。这套金带扣用满浮雕的手法制作，一匹矫健的马，腿被熊吞噬，脖子被一只怪兽撕咬，整个画面流淌着浓郁的草原风情。在被盗贼光顾之后，还能挖掘出这么多珍贵的文物，所有的人都感到一丝安慰。那么，在神秘幽暗的主墓室中，还会有什么样的秘密等待我们呢？出于谨慎和周到的考虑，考古队决定在正式打开墓门之前，先派人从盗墓贼拉开的塞石中进去考察。担任这个任务的是考古队的年轻队员邱永生。当年的盗墓贼大概也是这样进去的，不过驱使人们进入的动力是不同的。邱永生怀着重大发现的激动和紧张，一步步地向前摸索。但是让他感到疑惑的是，这个石室墓的地面十分泥泞，看来渗水比较严重，这说明施工质量存在严重问题。邱永生终于来到了棺材的位置，但是只有散落一地的遗骨，看来主墓室已经被严重破坏。即便如此，人们还是要依照考古程序打开古墓。考古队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才把封堵墓门的十几块塞石挪走。这种景象让现代人感到困惑。两千年前的工匠们是如何把塞石安置到墓中来的？人们终于看清了这座古墓的真实面貌。这是一座宏大的地下宫殿，南北总长117米，东西宽13米，深约30米，几乎将一座小小的狮子山给掏空了。在技术条件有限的古代，为什么要把陵墓建在山体里面呢？开山造墓施工的难度极大，选择这样的建陵方式，岂不耗时耗力？徐州地区是丘陵地带，平原很少，啊，实际上就等于是就地取材，因地制宜，这是一方面。第二方面呢，就是说，这个古代的人死了以后啊，他们都希望能够他的墓葬能够绣得固若金汤，不被后人所盗掘。那么坐在山里边，那么从坚固的角度来说，从防盗的角度来说，是非常好的。不过遗憾的是，防盗的措施没有挡住盗墓贼的脚步。墓主人的遗体散落在地上不成形状，这是人为拖动造成的。盗墓贼要的不过是财富，为什么要把尸体从棺材中拖出来呢？在附近的甬道上，
考古人员又发现了一些玉片，它们和金鲤鱼一的玉片不同，是墨绿色的，外形也要大得多。经过专家的精心复原，我们看到了一具完整的玉棺。原来这些玉片曾经是棺材的部件。玉棺是中国古代最为尊贵的葬具，能够享用金鲤玉衣和玉棺的，在当时的徐州地区只能是最尊贵的楚王了。可是墓室的一些情况又和这种尊贵的身份不相称。墓主人的棺材不是放在象征卧室的后室，而是放在象征客厅的前室。后室里却只堆放了一些无足轻重的乐器。更不可思议的是，这么大型的墓葬在很多地方施工质量很差，给人虎头蛇尾的印象。这个墙啊，就做的按照这个程序来说，应该是没有做完。我们在后室里面发现看到了有一块，他做的一种，就是做墓的一个程序，就放样。它是第一遍是粗做，第二步细做，第三步是精做。那么他没有按照这个样子做完，有好多地方做的就是说非常粗糙。墓室实际上还有不少没有完工的地方。山洞墓所必须的防水系统几乎没有动工。后室的地面和墙壁十分粗糙。在石壁上还有一条很大的裂缝。由于防水系统没有建成，这种裂缝对石室墓来说是致命的。墓中的大量渗水可能就是这样造成的。专家推测，正是因为这些无法弥补的质量缺憾，使得当时的人们没有办法，只好把墓主人的棺材放在前室中。通过这些现象来看，这个墓葬没有做完，就是墓主人死的时候应该是很仓促，很仓促，下葬也很仓促。看来墓主人死得很突然，已成定论。至于这背后究竟发生过什么事情，让今天的人们产生了许多的猜测。他是死于暴病，或者是政治阴谋。关于墓主人，人们只推断出他是十二位楚王中的一位，却不能确定究竟是哪一位。盗墓贼没有带走的文物残留了一些信息，让我们可以展开一些合理的推测。那也不应该有残胶。根据对尸骨的检验，我们得知墓主人死亡时大约36岁，但是由于史书中没有楚王年龄的记载，所以根据这一点我们无法缩小范围。让我们再寻找别的线索。墓中出土了17万枚铜钱，根据记载，这些铜钱在公元前118年被废止，由此可以断定墓葬下葬的时间应该在公元前118年之前，也就是在第五代楚王之前。墓主人的范围缩小到5个人，但是在这5个人中，怎样才能再缩小范围呢？在盗墓贼遗弃的文物中有200多枚印章，
这些印章可能是墓主人的下属送来作为陪葬的。其中的两枚印章引起了专家们的注意，他们是当时楚国的两个下属郡县东海和薛郡官员的印章。这两枚小小的印章成为查找墓主人的关键。根据史书记载，公元前154年，楚国参与了反叛中央政权的七国之乱。叛乱被中央政府平定之后，楚国的疆域也被大大削减了。东海郡和薛郡被收回，不再是楚国的领地。既然墓中仍有东海郡和薛郡的印章，说明墓葬的下葬时间是在公元前154年之前。而第四代楚王是在公元前154年之后继承王位的，因此第四代、第五代楚王可以排除掉。这样，狮子山汉墓的墓主人还剩下三个人，也就是第一、第二和第三代楚王。第一代楚王的墓葬基本已经明确，是在徐州郊区的另一个地方。于是人们便把目光集中到了第二代楚王和第三代楚王身上。这对父子的人生经历差异很大。父亲刘颖是个没什么建树的诸侯王，在位4年就去世了。儿子刘武则是一个野心勃勃的人，在位21年。在公元前154年的七国之乱中，刘武是主要的领导人之一，最后兵败自杀。究竟是父亲呢，还是儿子呢？人们各执一词，各有各的道理。赞成是第三代楚王刘武的专家提出，狮子山楚王陵总长117米，总使用面积850平方米，开山凿石量达到了5100立方米，有庞大的天井和11间墓室，建筑规模十分宏大。以当时的生产工具和技术条件，建成这座陵墓至少也需要10余年的时间。第二代楚王刘颖在位只有4年，没有时间建造这么大规模的陵墓。如果墓主人是刘武，那么墓葬施工虎头蛇尾的问题也得到了解释。因为刘武是兵败之后被迫自杀的，又是叛军首领，所以埋葬得十分匆忙和慌乱。但是反对的人提出，刘武是因为谋反而自杀的，不可能得到皇帝的恩赐，穿着金缕玉衣下葬。至于陪葬的兵马俑，就更不可能允许他拥有了。对吧？针对这一质疑，相信墓主人是刘武的人又提出了一种猜想。那么我们可以跟第三代发生关系，有点联想起来，就是说第三代这个人造反以后啊，他就有可能私自来葬，偷偷的埋葬，偷偷的埋葬兵马俑。那么这是又是个反王，他有可能来做。如果是正常的一般的楚王皇帝是不可能来给他埋葬这个兵马俑。
那么就是有没有这种可能性，就是说啊，他兵败自杀以后，他的部属他的下属啊，有可能偷跟他偷偷的买粮给马勇。真相可能永远无法得知。由于墓葬被盗墓贼严重破坏，很多线索永远消失了。不过盗墓贼倒是留下了不少自己的痕迹。专家根据史书记载和考古发现，勾勒出一幅关于盗墓的大概情景。墓葬被盗的时间应该离下葬的时间很近，我们猜的推测呢，大概在100年左右。为什么呢？这个有两个方面的这个推断的依据，一个就是汉朝末年啊，这个绿林赤眉起义，后来王莽这段时间是非常混乱的，非常混乱的。那么通常这个盗墓都是在乱世的时候，啊，这是一个依据。第二个依据是根据发掘现场来看，不少文物有整体挪动的痕迹，这说明盗墓贼进入墓室的时候，很多木头箱子还没有腐烂。如果这个推论正确，那么关于盗墓贼没有拿走玉片的古怪现象也得到了很好的解释。在汉代，玉是贵族的专利品，平民使用玉会被惩罚，所以盗墓贼只抽走了金缕玉衣上的金线，而把玉当作废物随处乱扔。当时盗墓贼将楚王尸体拖出玉棺，解下金缕玉衣，由于洞内光线不好，便到洞外去挑拣金丝，楚王的尸骸也就被抖得七零八落。财富导致的劫难让后人唏嘘不已，而历史的一些巧合更让人们感到格外感慨。就在刘戊自杀的那一年，当时的皇帝汉景帝把一块土地赠送给了自己的儿子刘胜，封地叫中山国，封号中山靖王。他就是这件金缕玉衣的主人。年轻的中山靖王肯定听说了西王叛乱的下场，这些王公都是他的亲戚，刘戊算是他的堂叔。感慨之余，年轻的刘胜决定过另一种人生。2000多年后，刘胜的墓葬因为一次偶然的事件被发现，同样在山中，却没有受到丝毫的侵扰。保留完好的文物，表现出这位王公对生活质量的注重。史书记载，他根本不参与政治，成天在美女环绕中饮酒作乐。这个注重享乐和保健的王爷，一生果然无惊无险。刘胜在位42年，如愿以偿的善终。而且幸运的是，在他死后的2000多年时间里，竟然没有盗墓贼骚扰他的地下宫殿。相比之下，
刘悟的人生却充满了遗憾，连死后都显得如此痛苦。2000年里，横尸地宫，财富也早已散落民间，无从寻找。我们无法得知，在刘悟和刘胜之间，究竟谁的人生有更多的快乐，或者谁的生命更有价值。